医师，他24岁，我戴这个怎么跟我男朋友睡觉啊？这样很可爱呀、一点都不可爱，该不要戴这个戴一辈子吧？其实很多人像你一样，近期有一个很大型的法国的研究，研究了48万位戴呼吸器治疗的病人，23% 撑完第1年就放弃了，37% 撑到第2年直接放弃，到了第3年放弃49%，因为它戴起来的确不方便又不舒服，而且严重影响形象，很多年轻人没有办法接受。因为我一定要治疗打呼啊，有没有别的治疗方式啊？当然有啊，我直接建议你使用止鼾牙套治疗，因为你的年纪24岁，150、40左右，BMI 非常的低。那其实，在 BMI 27以下，对用止鼾牙套治疗的效果相当的明显。因为止鼾牙套的治疗，睡觉的时候把呼吸道往前拉，扩大这边的呼吸道，所以年轻人有很好的肌肉张力。用止鼾牙套的效果不输于呼吸器。撑到等你当阿嬷的时候，变得很胖啦，肌肉张力很差，那个时候再来戴呼吸器。